2020年11月9号星期一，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。在上个星期五提呈国会的2021年财政预算案当中，就有提到让失业的公积金会员每月可以从 Account One 拿出500令吉，为期12个月来应急，但还是有人对这一项宣布不满意哦。其中，国会反对党领袖安华就认为，每月只允许从 Account One 拿出500令吉。实在是太少了，哪里够用啊？他就认为应该把提款的这个额度给提高，才能有效的协助低收入群体度过眼前的难关。那么另外也有一些民众是不满怎么只允许失业人士从公积金的 Account One 拿钱出来，而是应该要开放给大家都能够拿钱出来啊。而对于这些民众的看法，财政部长东姑塞夫鲁就回应说，政府是有听到人民的诉求的，他已经建议公积金局更弹性化的处理，并允许更多会员可以从 Account One 拿钱出来。而他也指出，公积金局是已经承诺将在这几天公布谁有资格从 Account One 拿钱出来等详情。那么对于允许民众从公积金的 Account One 拿钱出来这一回事，不少的财务规划师都认为公积金存款是未来的养老金，目前就拿公积金的钱给拿出来应急，可说是下下之策，应该是先善用其他的援助计划。但也有民众就认为都火烧眉毛了，现在都快要活不下去了，还谈什么未来，谈什么养老呢？那就不晓得你又怎么看了。换个焦点，除了玻璃市、吉兰丹以及彭亨，西马的其他州属今天都开始落实为期4个星期的有条件行动管制令，而警方也已经在全国多处增设了路障，加强检查，确保民众不随意出门，包括跨县以及跨州。而全国总警长阿杜哈密就说，警方已从之前的行动管制令汲取了经验，因此能够更好地去执行这次的任务。而他也希望民众给予配合，如果是遇上了路障而导致的交通堵塞，不要迁怒于警方，因为这都是为了要阻断疫情。而在宾州的情况，警方在今早路检中仍然是可以发现一些车子载了5个人，超过了所规定的2个人，一些要跨县工作的民众也无法出示证件。但基于今天是 CMCO 2.0 的第一天，警方也只是口头警告，网开一面，明天就会严厉执法了。另外也有一些通关的民众是以手机来出示工作证件的这个 soft copy， 而在场的警员就要求民众下次务必要把证件给打印出来。那就不晓得你在 CMCO 2.0 又遇上什么情况了吗？欢迎留言分享交流。涉及多个州属的 CMCO 2.0 今天开跑，教育部已经明确指示全国的学校暂时关闭，转到线上学习。但幼儿园以及托儿所的情况又是如何呢？全国幼教工会主席兼宾州幼儿园工会主席黄之平就指出，幼儿园以及托儿所在 CMCO 期间究竟能不能够营业是有点模糊的，他就希望当局能够尽快的明确说明。黄之平指出， CMCO 期间不少家长都得要继续的上班，如果幼儿园及托儿所不准营业，那么孩子该由谁来照顾呢？宾州首席部长曹官友今早召开宾州安全特别委员会会议之后，也发文告说，根据会上的这个汇报以及议决，宾州卫生局已要求宾州安全理事会向国家安全理事会提出诉求，以允许私人托儿所继续的运作，以照顾在目前有条件行动管制期间上班家长的需求。这一节的新闻就给您播报到这里，别忘了要谨慎防疫，并下载光明网手机 APP， 掌握更多最及时的新闻资讯。感谢收看。